铁子们，我教大家的钓鱼姐妹花不是火了吗？但是总有人说对面如果不踩这个眼怎么办呢？这时候有个粉丝提出让守约故意去瞄人，去吸引对面上钩。我于是去试了一下，简直不要太好用了。守约作为一个峡谷中拉仇恨非常高的英雄，经常是让大家头痛不已，巴不得看到他就把他一顿拳打脚踢。我们利用好这一点，新的老六组合钓鱼姐妹花威力加强版就可以正式出道了。守约就负责拉仇恨，对面一旦上钩，那么就我是老六，这是高手。你可以肆无忌惮的去抢对面打野的 buff， 甚至可以当着他的面去抢。对面一旦急了，那么就我是老六。打到后面你会发现，守约可以肆无忌惮的去瞄人，根本没有人敢上前，对面会非常的忌惮你们。学会了就赶紧叫上小伙伴一起当峡谷老六吧。